1982年6月21日，这一天对于戴安娜王妃和查尔斯王子来说是个值得纪念的一天，因为在这一天他们第一次见到了这个在妈妈肚子里住了十个月的小不点，他们当然也升级成了爸爸和妈妈了。对于威廉王子来说，这也是值得纪念的一天，因为在这一天是他睁眼看世界的第一天。但是似乎很多事情是在冥冥之中注定好的，威廉王子就是这样一个既高贵又与众不同的平凡的王子。说他高贵是因为他本来就有高贵的血统，他是英国的王子，妈妈是大名鼎鼎的戴安娜王妃，爸爸是英国王子查尔斯，奶奶是英国女王伊丽莎白，就连他的姥姥姥爷一家都是有钱的伯爵，所以威廉王子绝对是个高贵的王子。但是正是因为他有一位伟大而平凡的母亲，才让他有了平凡着高贵着幸福着的一生。这完全是因为戴安娜王妃独特的教育方式，让威廉王子有了一个与众不同的人生和极为精彩幸福的婚姻生活。威廉王子出生的女王是医院以外的另一所医院，他是英国历史上第一位没有出生在王室医院的王子，威廉王子还是英国王室成员中第一个没有私人教室的王子，并且威廉王子还是第一位在寄宿制学校读书并和普通孩子一起挤在私人间的王子。就是这样一个王子过着和平常孩子一样的童年，在启蒙学校 Newry 待了两年之后又升级到了学校 Weatherby。在 Weatherby， 威廉王子第一次发现自己也是个优秀卓越的孩子，在这里他显示了自己卓越的读写能力以及运动天赋。戴安娜王妃甚至还出现在 Weatherby 陪威廉一起玩亲子游戏。三年之后，威廉王子进入了 Little Grove， 就是那所寄宿制学校。在这里，威廉王子学会了真正的成长，他也第一次有了想家的念头和冲动。但是因为小时候他也会像其他小朋友一样和妈妈蹲在路边啃汉堡，在游乐场排着长长的队等着玩过山车，跟着妈妈拎着大包小包在超市地等着结账，所以对于威廉来说，融入那个狭小的四人间对他来说不是难题，只是需要时间而已。1995年威廉就读于伊顿中学，他才一次刷新了英国王室的传统，他是伊顿中学500年来第一个可以作为未来国王的学生。在伊顿中学，威廉依然是以迪斯坦融入了大家的生活当中，而人们对他的印象也一直停留在他是个待人谦和有礼体育超赞的普通中学生。但是这一切在1997年戛然而止了，本来在1996年查尔斯王子和戴安娜王妃就已经离婚了，但是威廉王子和弟弟哈里王子两个人不时还是可以跟着妈妈到最爱的快餐店吃汉堡薯条，跟着妈妈混迹于各种有趣好玩的场所。但是在1997年因为戴安娜王妃出了一场意外的车祸，她再也没有资格和机会享受来自母亲的爱了。在戴安娜遇害的那天，查尔斯将威廉和哈里关在了一间与外界完全失去联系的房子里，后来知道噩耗的威廉痛不欲生，但是依然坚强地出现在母亲的葬礼上，陪着母亲走完最后一程。威廉王子总是不断地刷新英国王室传统，他在圣安德鲁大学遇见了凯特王妃，于是在2011年威廉作为英国王室成员，而且是一位将要继承王位的国王，破天荒地娶了一位平民王妃回家。但是事实证明他过得很幸福，如今他不是当年的小孩子了，而是一个有三个孩子的父亲。